看看新闻网。近日，一张王菲25岁时自夸太红的动图在网上悄然走红。现在我最大的烦恼就是太红了。相比如今亮相时的高冷态度，昔日视频中的王菲一颦一笑都显得那么俏皮可爱。只是恐怕连当时的王菲也没想到的是，一转眼21年过去了，少女成了妈妈，可这走红的烦恼依旧存在。王菲，此刻你是喜是忧呢？